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穷电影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穷电影，我是穷哥，一个专注于不标准普通话的电影解说。今天我们要说一部脑洞很大的纪录片《尺寸迷失》。世界万物各有大小，那么如果改变一些东西的尺寸，到底会发生什么？为什么人这么的大？为什么大象又比人大？猫狗为什么要长成这样？故事发生在一个虚拟的平行宇宙中，乔是我们的主角。在这个世界，万物都可以改变。既然可以改变，那我们先来看看，如果叫我们赖以生存的地球给它变大，又会发生什么？如果只是放大两倍，很多建筑会变得不牢靠，甚至城市开始崩塌。因为质量越大，引力也就越大，也因为引力导致太空中的卫星被干扰，最后一颗颗愉快地掉下来。除此之外，汽车的轮胎也炸开了。而男主乔此时的状态大概就像是背着一个人的感觉，虽然此时的男主还能承受，但行走起来非常的累，甚至五岁的生物会移动缓慢，变得毫无生气，心脏的负荷也会变重，所以人躺下来会更舒服。但这样生活工作不是很奇怪吗？更因为引力的问题，导致月球的行动轨迹也发生了转变，甚至形成了一个奇怪的新轨迹，虽然还不至于撞上地球，但影响还是很明显的。你可能很容易就看到一颗巨大的月球对着你，地球的潮汐也会发生变化，时不时给你来个水漫金山，你受得了吗？地球很多地方也变得不适合居住，这仅仅只是两倍大小都已经如此糟糕，如果地球继续变大呢？那样的话，引力只会越强，这种情况下非常的危险，人类几乎都走不动了，地球的空气也会变得有毒，因为质量变大后，引力增加，会把大气层拉进地表，氧气的浓度会增加，到时候其他的问题还没有发生就先氧中毒挂了。即使地球上有昆虫能够坚持到地球变大到11倍，可最终还是会因为月球撞击直接凉凉，所以将地球变大这个想法不现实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考虑一下，不如把地球上的生物给变大，比如一些昆虫，但因为昆虫的呼吸方法限制了它们的大小，而史前的昆虫之所以那么大，那是因为那时候的大气中氧气含量很高，是现在的 1.5 倍。而到了现代，昆虫如果不进化慢慢变小，估计氧气的含量根本无法生存。昆虫不行，但一些蔬菜却可以。那如果把男主给放大三倍，大概五米高会发生什么？其实也并不怎么样。电影中看到的巨龙，其实很多时候都不现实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这就要提到世界上还活着的最高的男人有 2.5 米，但这样的他真的人高马大吗？人高是真的高，但经常骨折，道理很简单，本身就不算粗壮的骨骼只能承受一定的重量，如果被拉长很容易折断，不是说将一个生物给放大它就能适应，就像平方力定律，如果材料不变高度不变，直接放大最终必然会崩塌，再者变高变大你也需要拥有一颗巨大的心脏，只有这样你才能保证供血，就像世界上很高的树木，如果持续长高长大，没有足够强悍的下半身，分分钟就会断了。但长高需要面临的问题就是水分，所以一定的高度已经是极限。想要让人真正变得高大，不如先研究下动物变大的特性，比如大象。大象很大，如果将狗狗变大到类似大象的大小，那么狗狗又会面临什么问题呢？首先就是上颚，因为大象上颚很慢，所以耳朵大可不是为了听力好，而是为了上颚。大象的耳朵温度比身体其他地方要低很多，耳朵更像是一台空调，所以狗狗变大也会面临同样的问题。但是长成这样就有点奇怪了，而且动物越大行动越迟缓，因为它们的神经传导时间也变长了，所以男主乔想要变大，那肯定和现在的样子完全不一样，还需要一颗足够强大的心脏，但这样的话男主就跟一个怪物一样，甚至还要吃很多的食物，所以这个方向是错的，要赶紧刹车。既然这样，我们不如把太阳给变大看看，把太阳变大一倍又会发生什么？首先最直观的就是地球的温度升高，然后极地冰雪融化，最终地表的温度维持在200左右，这样的地方人类怎么可能有办法活下去？要想活下去，地球的位置必须改变，可改变后不管是时间季节都会发生变化，所以宇宙中一切数的大小都是特定的，太大或者太小对我们来说可能都是一场灾难。接下来我们来说说，如果将事物给变小又会发生什么？还是在那个平行宇宙，还是男主？那如果我们把地球减半会怎么样？最直观的不是我们人类居住的面积不够，而是重力。如果以前你无法灌篮，现在大概率就可以了，人轻轻松松就能跳得很高，但带来的可不仅仅就好处，很快男主就发现了不对劲，重力影响的可不仅仅是人和物体，还有我们所呼吸的空气。
它能让空气变得更加的稀薄，因为把它吸引到地表的重力强度变小了，这就有点像你爬上了珠峰的感觉。所以此时的人们都有了高原反应，不过很快身体就会适应这种不适之感。而此时很多地方的天空都会出现极光，那是因为地磁场引起的。地球原本的质量之下，地磁场形成了当前的形态，但如果地球的尺寸发生改变，地磁场的分布也会发生变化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在很多地方都出现了极光一类的景象。当然这些还没有什么，主要还是因为地球的磁场变弱了，磁场防护被太阳高能辐射给突破。因为太阳日冕物质抛射会让地球时不时就停电，地球也根本无法抵御这种冲击。最恐怖的还是因为重力变小了，气体更容易往太空中逃逸，宇宙辐射加上空气流失，最终人类所面对的是一颗无法生存的星球。那时候真的不管是什么生物都要凉凉，最终地球会变得一片荒芜。所以将地球变小并不现实，那如果我们将人给变小呢？这种方式是否可行？首先我们要知道，体型太大的动物往往更加容易灭绝，原因有很多方面，但体型小的动物往往数量非常的多。科学家经过研究发现，身高越高的人相对来说寿命更短，当然不是说越矮越长寿，而是排除外因，和高个子比起来确实更长一点。那么如果把人类缩小到最小的哺乳动物的体型又会如何？最小的哺乳动物是小型鼩鼱，野生的只有两克重。从这里我们就可以发觉人类缩小后会面临什么问题。首先要把器官都缩小到这么小的身体内，对哺乳动物的循环系统也是一个极大的挑战，不管是呼吸系统还有供血系统。为了解决这个大问题，小动物必须有一颗足够强大的心脏，且呼吸的频率非常的高，鼩鼱每分钟呼吸1000次，心跳1500次。除此之外，他们还要防止热量流失，除了抱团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不停的吃吃吃。所以人如果变得这么小，那就要考虑心率和保温罩了，然后还要一直吃东西，这放在人类身上似乎也不太现实，即使能够满足，那以后真的要变成一个大吃货。那如果再缩小点呢？比如变成昆虫的大小。如果人类变得这么小，此时的我们也变成了冷血动物，那也就拥有了这些昆虫的特异功能，就是力量的绝对碾压。蚂蚁可以拖住比自己体重大500倍的东西，按照人体的正常体重去换算，就是近40吨。这是什么概念？一辆车子1-2吨很正常，你能拖起一辆车子吗？显然不行。再者，变得这么小，人类即使从高台上掉下去也不会摔死，因为太小太轻，空气阻力会延缓它们的速度，所以掉到地上其实并没有什么影响。除此之外，人类变得这么小，甚至还拥有了爬墙的能力，因为我们也能产生分子精力，这和体重比起来真的是微不足道。当然最大的变化就是脑容量，因为真的太小了，神经元大小都是固定的，所以你也别想自己变得这么小有多聪明。人类很可能丧失智力，做事更多时候是凭借本能，当然地上随便一滩水对这时候的人类来说都是灾难，所以人类变小也不现实。力气虽然变大了，但变傻了，既然行不通，那不如将太阳给变小看看。如果将太阳变小一点会带来什么样的改变？首先要明白一点，恒星太小，温度太低，就无法产生聚变，这样的话太阳也就不是太阳了，所以它有个最小的范围，这样的话太阳能够维持最小状态下的聚变，但热量传到地球也微乎其微，人类并不能感觉到温暖，就像你用萤火虫的光亮去温暖自己不得冷死。而且太阳此时也变成了红色，地球的温度也会急剧下降，因为变小的太阳只有原先太阳热量的1/6000，不用想都知道地球会变成冰球。但如果改变地球的距离呢？那只会因为恒星的巨大引力产生强大的潮汐力量，甚至地球有一面永远对着太阳，然后一面热得要死，一面冻得要死，所以这样的改变也是致命的。只能说现在世界的一切都是刚刚好，太大或者太小也就没有现在的世界了，更没有现在的人类，所以尺寸太大不好，太小也不好，一切都要刚刚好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